气象署表示，受到日头影响，地球的磁场预估短时间内会达到极热主暴顶级。早起8点过后呢，这磁场扰动已经有变较细啊，影响的时间会到36点钟。卫星定位系统无线电，甚至是昆明，拢会受到影响。车驶伫咧路的直直向前行，不过手机地图定位有所细90度，就是讲驶唔着方向。本来就是 GPS 系统突错。一个听广播电台也拢杂音真多，有的电台根本听袂到。若是自20透早开始，你有拄到这款情形，应该唔是设备歹去，可能是拄到太阳直播影响。这一起日冕物质抛射呢，它的这个电浆的密度以及速度呢，是它模拟出来是这样的。气象署发警示，受到太阳表面外绕区以及19发生长延时太阳闪现，一个加到日冕物质抛射，以及20透早通过近地太空环境，地球的磁场直接受影响干扰。这边的地磁扰动是剧烈的顶级，电浆带电粒子的密度很高。而且它的速度很快，所以呢，对我们地球磁场的扰动呢，造成了达到剧烈等级的这个磁暴的一个影响。但是呢，因为它只有一起日冕物质抛射，所以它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气象署观测全世界地质活动的强度指数 KP 值，自20透早2点开始增强，伫透早3点达到8.67，透早4点到5点达到 KP 值9，这是观测的相关结果。到早起8点慢慢恢复强制轻微影响。我们这几天有同号在使用无线电的时候，发现传播的距离变短了，远一点的国家，可能欧洲的国家就会受到干扰。它主要会影响到我们的自主神经系统，就是所谓自律神经。精神方面可能会有些人会发现会比较容易觉得不安啊，因为它同时又会影响到褪黑激素的分泌啊，所以会有些人会觉得睡不好。主保护地球周边的地质环境也剧烈震动。专家讲，包括关键屏无线电，拢可能有干扰无啥正常，抑个卫星导航加定位系统拢会无准。另外，地磁感应电流也可能造成电压袂稳。特电讲，磁波影响电力系统，较容易出现伫咧高纬度地区。观测台湾这几年来经历过的磁波，电力系统拢无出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